去。哎呀！尝尝我们家的啤酒烤鸭吧，也是2块一盒。哎呀，太便宜了，给。大聪明，你吃点啥呀？老板，你这个小黄子咋卖的？小黄子呀，5毛一包。穷鬼，你买得起吗？瞧不起谁呢？老板，给你10块，吃下去，不用找了，小费小费。哎呀，土豪呀！驴也太没劲了，小驴他骂你，好像也没有骂我呀。